肉片腍腍滑滑，鹹香美味，拌飯一流。550g 小白菜切半，再將個菜心切開8份，清洗乾淨，隔去水分。35g 去衣蒜瓣，剁為蓉。300g 無骨豬扒肉，切2厘米薄片，2茶匙米酒，半茶匙鹽，半茶匙白胡椒粉，茶匙生粉，攪勻。1茶匙麻油，再攪勻，醃30分鐘。大火熱鑊下3湯匙油，油熱下醃好嘅肉片，大火炒至肉片變色約3分鐘。盛起。35g 蒜蓉，2湯匙蝦皮，1湯匙油，煎香20秒，加入白菜，4湯匙米酒，半茶匙鹽，大火炒勻1分鐘。肉片回鑊，1湯匙蠔油，1茶匙糖，大火炒勻1分鐘，咁就做好啦。